代的华语片或当代的台湾电影都非常重要的就是特殊化妆了。那我们就要来跟 Roy 跟大家聊一聊。首先我个人一个最大的疑惑就是他是一个特殊化妆师，是，但让我觉得最困惑的是他今天来到现场的时候他是给别人化妆，他不是自己化，然后我想说他难道是只会化一些专门的妆吗？因为我自己想象说彩妆好像一条路都可以通在一起，所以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别啊？彩妆跟特效化妆吗？他今天要是自己化，我们就变成路鬼化影片。不是，我的意思是说，如果都可以化到那个程度的感觉，基本上一些女生的妆，她应该也可以才对啊。她擅长恐怖的妆。因为其实我对于一般彩妆，我真的没什么兴趣。就是我在以前在学校学的时候，我就是化彩妆，其实没有化得非常好，而且完全。你说眉毛要画对称，这个对我来讲超难。可是你要我画一个伤口，就觉得好简单。所以生命自然会走到找到出入，你知道吗？是。但是怎么开始接触到这个产业、这个工作？其实是我在小的时候，我就很喜欢研究尸体。小是指？大概国中。要去哪里研究？就树上啊。你的青春期发生什么事情？很正常的长大啊。没有，我只是。就是喜欢去看有些电影幕后他们做的一些幕后的书，所以他们就会去介绍有一些尸体怎么做的，然后颜色怎么上的，然后我只是觉得好迷人哦，居然有人的行业是在做出一个假尸体，但是让观众看起来是真的。那你后来求学是不是也是在加拿大去精进了这样的一个专业技术？在大学毕业之后我去温哥华电影学院的学特效化妆。你知道最近啊，有几部重要的国片都跟 Roy 有关系，像这个《第九分局》，然后还有《返校》，然后《无头女士的气魔》，那全部都是你啦！这个暑假你全包嘞，对，都是他，很辛苦不管是那个脖子要狠狠的一刀的，或者是没有头的，然后没有脸的，然后各种鬼。但是是不是一定要自己本来就喜欢这样的氛围，看到这样的妆容，不然你知道你每天就窝在个地方，你面对就是一个假尸体、假伤口、烂头、烂手、烂脚。我觉得你应该要早一天去他内湖的工作室去看一下、参观一下。里面都是烂肉吗？你请他跟他介绍一下。你可以来摸尸体。那具无头女士就躺在我们工作室门口，现在还躺在那边。你说气魔那一个吗？因为气魔那一幕其实蛮震撼的，他就突然嘣，然后就是一个无头女士躺在那个洗尸台上面，然后就一看他说但你不觉得她很美吗？她的肤色是，我觉得她本人也蛮适合有反差的那种演技。有一些角色如果需要那种漂漂亮亮，然后讲出一些很奇怪的话的，我觉得导演们可以找她去演。你不能说那个尸体丑，但是你也不会用好美的尸体来形容她。真的吗？我都觉得她好美哦。就是自从她诞生之后，然后我们工作室所有人都这样看着她，然后每天帮她画尸斑，然后帮她下体搓毛，然后乳头乳晕上色这样，我们就很像自己生出来的小孩。你们该不会还帮她取名吧？有，她叫。没有，他就叫小雨啊。就叫他那个，就小雨。小雨今天来弄毛喽。对，然后哒哒哒哒哒哒这样。这个你有印象说你做出哪一个作品是你知道费尽千辛万苦才把它打造出来的吗？我觉得无头女士大概是我们目前做起来最辛苦的，因为制作时间其实大概只有3个礼拜，然后它的程序非常的繁琐复杂，加上我们其实团队里面就只有一个男生，所以其实男生相较来力气是比较大的，可是我们大概就4个女生跟一个男生去完成这个整具的尸体，那它大概重量加上外模具的话大概有100公斤左右。100公斤？尸体比真实的人的那个重量还重。对，因为它必须有内膜跟外膜这样子合在一起，所以其实模具蛮重蛮大的。那其实大家3个礼拜都几乎平均一天只有睡大概1到2个小时，赶工的情况下把它做出来的，所以其实是蛮辛苦。所以观众朋友，你刚刚听到从 Sarah 到了 Zoe， 你热爱你的电影工作，但你往往会困美吧？是永远都睡不饱啦。赶工的时候，因为没有一个电影的制作期其实是时间是够的，然后很多东西变动性太高，你就必须要随时做出修改这样。所以有可能你像刚刚一样，他会说要急件，可能是急件来说，给我一只手这样子。我曾经有过接到案子，我去开会，我还想说，你们在跟我开玩笑，是2天后就要拍吗？然后我们就真的就把它拍出来。你等一下私底下告诉我是哪一组。好，居然在好奇这个。对。然后其实我接到这种，有的时候我会觉得你在跟我开玩笑嘛。
可是我看到大家都很认真的时候，我就会觉得，哎、欸，他们没有开玩笑，是认真的。然后我就会更认真的把他想要挑战好，就把它做好。就我也可以做到这样。嗯。